Hello，今天呢，我们要来介绍我们这款最新最强的大无敌伞。什么叫大无敌伞？伞面大，制作超拨水的 PG 布，上面都是荷叶效应，都是水珠，轻轻一弹一拨就没了。我们的骨架一定都要是最粗的，这个全纤维的，这个真的超粗、超坚固。这支冲棒全纤维的，做菱格纹压花，这才叫坚固。我们做隐藏式开关在这里，顶点一往下拉，啪。卡住就好了。我们伞手板做雾面的设计，防滑，这样才有摩擦力。那再来伞尾珠，这是特别采用这种圆弧形的，比较不容易去刺到人家了。然后这个扣子比较不容易坏，也不会生锈，做工看就知道很漂亮。我们下面做止滑橡胶头，防雷击、防导电的这一款超好用的啦，看清楚哦，不要认错了哦。我们家的大无敌伞就是大，就是坚固，不可能啊，风多大，看到没有？怎么用力它都翻不了，这整只要翻过去太难了。如果这只伞断了，说真的，那一定台风天啊，一般的下雨天呐，不太可能哦。这个你放心，超猛，大无敌最强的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泼水效果有没有？有看到很明显有没有？这才叫拨水布，好不好？注意看，有没有？一弹就掉了。我们现在来比较一下哦，怎样的伞叫做不拨水？有没有看到？这就叫不拨水的伞。